据海外网近日报道，特朗普此前在空军学院发表了演讲。从演讲视讯可以看出，特朗普当天延续以往风格，讲话简单粗暴又自信。演讲开头就难以抑制内心的激动，对学员们表示，你们将定义并创造全新一代的空战，你们将锁定未来美国的胜局。为了主宰世界，美国一定会将整片天空统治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当天下午在哈佛大学，德国总理默尔克也来了一场演讲。演讲中，默尔克只字未提特朗普，但却一针见血地把其嘲讽得一无是处，尽在不言中，充分展现了其铁娘子的作风和高超的外交技术。特朗普演讲当天，演讲中特朗普强调，正义就是美国的战机在天空中驰骋发出的声音，这个声音会让盟友充满自信，会使敌军充满恐惧，美国必定会一直赢下去，并不觉疲倦地赢下去。说到这里，特朗普专门停顿了一下，台下随即响起热烈的掌声和呐喊声，似乎是受到了满意的回应。特朗普邪魅一笑，向远方的学员们使了个小眼神，仿佛感到格外骄傲。美国空军学院，而对位元朗普，默克尔的演讲就表达地十分隐晦。默克尔表示，对于我们而言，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要自主拥有更多的思维与行动，不能一味的遵从单边的保护主义。要知道，全球主义并不是国家主义，这样的国家主义会破坏国家的繁荣基础，会损害世界的自由原则。显而易见，口口声声的国家主义指的就是特朗普霸权的美国优先原则。默克尔嘲讽特朗普，特朗普为了美国的利益，先后对俄罗斯、伊朗和印度大挥制裁大棒，如今又费尽心机要对其盟友日本和欧盟下手。其实特朗普深知自己出尔反尔的做法一定会给美国带来不良影响，但特朗普根本没有松手，反而是攥紧了制裁的拳头。默克尔强调，希望都能替别人考虑，并充分尊重各国当地的历史和传统，都能抗住压力，解决冲突，不能用蛮横鲁莽的方式，不能把谎言说成真相，要多花心思和时间去思考，这样世界才将会一直美好下去。说到这里，台下响起了热烈的掌声，学生们深知默克尔这是在斥责特朗普，这位美国总统带给很多国家带来很深的伤害，甚至使全世界都笼罩在十分压抑的气氛中。特朗普称要主宰世界，默克尔还表示，在各个不同的国家之间都存在住一堵无知狭隘的墙，这面墙终将有一天会被一位有勇有谋的勇士推倒，这也正是我们希望看到的。通过推测不难发现，默克尔口中的无知之墙可能就是特朗普要修筑的美墨边境墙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默克尔这次来美国并没有会见特朗普，默克尔这次通篇都在嘲讽特朗普的演讲，引得哈佛的学生们欢呼雀跃。看来特朗普的对外政策并没有受到国人的广泛认可。德国总理这次嘲讽得真漂亮。